怎么了？baby想要。姐姐，姐姐，哦，我们现在很多的小姐姐哦。背包的那一个，好，就是你，双手举起来哟、哦。小姐姐，那个啦，那个，哎，背包那一个没有拿到哦。来，你往前一点点来，就是你，就是，让你摸一下，还有很放飞呢。